最近很多人看到一则关于口罩残留致癌物的视频，视频内容大意是口罩灭菌要用到环氧乙烷，而环氧乙烷是一类致癌物，口罩上存在残留，虽然含量低于国家最低标准，但为了健康还是能避免则避免，所以建议大家戴口罩前抖10至20次，可以有效散发，降低环氧乙烷含量，这样与普通口罩的环氧乙烷含量相差5倍之多。但紧随其后，多家媒体采访专家进行了辟谣，观点是不值得担心，脱开剂量谈毒性并不科学。这些口罩中的环氧乙烷低于国家标准，那就是正常可用的。结合双方观点，我们可知环氧乙烷的致癌风险确实非常之低，但毕竟是一类致癌物，当然能少则少。尤其对于儿童等敏感人群长期佩戴口�罩，有必要谨慎一点，不能说100%绝对没有问题。环氧乙烷是确定的一类致癌物，在国外的几项流行病学调查中已经确认它有致血液癌，也就是白血病的风险。此外，它的遗传毒性和致畸性也是被确认的。与此同时，环氧乙烷的致癌能力不算高，这也是它被广泛用于消毒灭菌的原因。另外，环氧乙烷挥发很快，从理论上讲，新口罩拿出来甩一甩是有可能降低环氧乙烷含量的。尤其值得关注的是，目前国内有大量儿童、老人、孕妇等敏感人群在长期佩戴口罩，而目前的安全风险评估是否是基于这些人群的呢？所以佩戴口罩前是否需要抖一抖，大家可以自己判断。但东洋医疗提醒大家，新冠疫情还未结束，新型变异毒株奥密克戎也开始在全世界流行起来。虽然国内防疫工作一直都是严控密防，没有松懈，但大家仍不可懈怠，公共场所务必继续佩戴口罩，勤洗手消毒。日本人也常会选择无毒无刺激性的次氯酸水进行消毒。关于次氯酸水详情咨询，您可以扫一扫视频中的二维码，或在视频下方留言与东洋医疗取得联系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一个赞再走吧，您的支持是我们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